人体实验室胡歌来测试，各位观众，很多人打呼呢，是因为扁桃腺肿大所引起的，严重的可能会引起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没关系，现在最新的治疗器械叫电浆刀，可以有效的治疗因为扁桃腺肿大而引起的打呼问题。怎么样治疗呢？跟着我快到耳鼻喉科去做了解了。主任好，电浆刀可以治疗好因为扁桃腺肿大引起的呼吸困难啊，或者是打呼问题吗？我可以来做体验吗？没问题，胡哥请。好。现在呢，胡哥，我们来检查一下你的嘴巴，看看有没有扁桃腺肿大的问题，好吗 ？OK。来，请嘴巴张开来说啊。正常我们人呼吸从鼻腔经过口咽腔再到肺部，任何的地方有阻塞的时候，就容易引起乱流，会造成打呼。所以说，当打呼的时候是表示状况还好的时候，是还有气可以进出。当这个气完全没有办法进出的时候，就叫做呼吸中止，也就是说它有呼吸的动作，但是气流是停止的。胡哥，您这扁桃腺看起来是正常的，但是你的悬雍垂有点长，睡着的时候呢，可能还是会打呼。建议你尽量侧躺，这样增加呼吸道的空间，这样您打呼声就会减少很多了。刚刚扁桃腺并没有很肿大，不过我们让您来体验一下这个扁桃腺怎么用电浆刀来治疗。好，谢谢，麻烦。首先，当您全身麻醉之后呢，您现在是睡着的状况，请把嘴巴打开来，然后我们会像这个张口器。这什么？张口器做什么用处的？把嘴巴打开来，这样我们才看得到扁桃腺。之后呢，用这个所谓的电浆刀进行手术。那电浆刀其实就是像一个手术刀一样，它的前面呢都是绝缘的，它有功能是在它的边缘。所以当我们把扁桃腺抓住之后，我们执行电浆刀之后，就可以把扁桃腺呢很轻而易举的把它切割下来了。好，各位观众，我们刚刚已经是模拟了这整个电浆刀执行的过程，但是怎么样切除掉肿大的扁桃腺呢？我们特别准备一台猪肉来了解一下传统跟电浆刀怎么样来执行。以前传统手术是用电刀，用高温的能量呢，直接把扁桃腺跟底下的组织予以剥离。它电浆刀主要是利用呢它的能量呢比较精准，然后能量比较低，利用人体血浆这个组织呢，血浆的组织液，利用电浆刀精准的把它的跟组织分离，所以呢它达到一个比较低热伤害的效果。传统电烧呢温度比较高，大概有270度，那用这种电浆刀的话呢，能量相对低，大概只有70度，那组织热伤害自然不同。这个就是病人呢在全身麻醉下进行的手术影片，只要是因为呼吸道狭窄的扁桃腺，我们要处理两边，这样空间增加了才会大。扁桃腺呢是一种退化的器官，正常呢进小孩子的时候，它是当做免疫的一个功能的系统。可是当我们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，它的功用越来越没有用。所以正常的话，从6岁到7岁之后呢，它会渐渐的退化萎缩。可是如果我们经常有经过感染，它会造成慢性发炎的话，它就慢慢的肿大。好，谢谢主任。好，各位观众，跟传统比较起来，电浆刀伤口小、恢复快，而且疼痛感少，是对这个患者来说是样不错的选择。我们人体实验室体验完成。